症来完成。安生一直在中间做调节，然后中间他特别努力，然后是我们当中最累的。What？ 我完全没有想到我一个吹唢呐的在一个节目里面会是一个单人当这样一个编曲工作的角色。这是我第一次为了乐队去做编曲的这样子的工作，因为其他人都不太会用 program， 就是在于电脑软体操控的一些方面的问题。在其他人可能比我还更不会的情况下，那就是我就必须得出来做这件事情。8月4号晚上2:49，阿胜跟博斯要来听前面编曲的地方。因为每一个人都有每一个人所想表达的，然后可能有些人在人多的地方他不好意思说，然后所以就是会私底下找一些人，然后可能来房间沟通，然后你觉得你可以在这首音乐里面或哪一个桥段担任什么样子的担当。所以这些是我会跟他们每一个人聊很细的东西。每周六晚优酷独播，让我们一起站，一起放，一起乐队吧。其实有用了一些唢呐的技巧，就好比说打音啊，要不就花舌、大滑音之类的东西。我稍微跟观众们解释一下，所谓的打音跟电音是分开的。打音是，这个就是打音。然后电音的话，它会有。它通常都是带过去的一个衔接的音符，很小，就好比这种，这就是电音。然后大滑音的话，它会有一种，从高处坠向低处的那种感觉，就这就是大滑音。然后还有什么？我想一下。舌顶音里面没有用到。舌顶音这个东西在百鸟朝凤里面很常用到，就好比这个就是舌顶音，就是唢呐最独特而且最专门的技巧，其他乐器是没有的。其实要把一个乐曲加花的好的话，这一件事情是不太容易的，因为好比如果这边我需要用滑音去带，可是我是用打音的话，那会给别人截然不同的效果。我用小星星做一下示范，我全部都用打音，跟全部都用电音来诠释听力。就这是一种感觉，跟。就是不同感觉，对，所以，比如说，如果这一段要用那种比较强而有力的那种感觉的话，就必须得用打音，因为它会让你气势一下子提上来。然后，如果要柔情一点的话，就必须得加滑音，滑音就是莲花指，就是你看很多吹唢呐，就是他们都会有这种习惯性动作，就是这是在做滑音。这时候用的一个技巧，对。每周六晚优酷独播，让我们一起站，一起放，一起乐队吧。